二，九之二。潜汝意太早计，见卵而求食液，见蛋而求消滞。余常谓汝妄言之，汝以妄听之。西傍日月，写宇宙，为其吻合，至其骨昏，以立相尊。众人异议，圣人于春，参万岁而一成存。万物尽然，而以事相运。与呜呼之月，生之非祸也。与呜呼之物，死之非若丧，而不知归者也。